其实失败跟成功都是很抽象的两个字来的，也看你怎样用什么态度去看待这个问题而已。在八十三年的时候，啊，就是我上来吉隆坡，做出了几个发明出来。其实我也不知道会不会成功的，只是有这个灵感，只是想到要把它做出来就是了。 我在研究天然文药的配方的过程中，我就用了三年多的时间。过程中都是一直都有问题发生了，但是既然都脚踏进去了，不要放弃了，再继续找，不可能没有的。过程中我已经找了三百多种的配方出来，也经过了三百零一次的测试，最后才找到一个真正比较稳定的配方出来。所以就这样开始。 真真实实的 e n d y m o s 诞生了。在小时候，我家境很贫穷了，十二岁就出来社会工作了，一直到十七岁，我才啊一个偶然的机会哦，就去学架泥机。那时候我们住在森林里面呢、哦，一住就是几个月的时间。我们的那个煮饭的师傅，他知道我们每个员工。 都需要吃那个鸡蛋，尤其是半熟蛋，他是把一锅水，把所有几十粒蛋就这样放进去，其实他也不知道是熟了还是不熟了。那时候我就开始一直在思考，有什么方法可以解决这个煮半熟蛋的那个问题。后来我想，一定是在那个水没有的流出来。那时候我就选了三个。 饮料铁罐，那么我就在那三个饮料铁罐的底部打了三个不同大小的眼孔，然后我们就把那个热水倒进那个铁罐的里面，最后把两粒鸡蛋放进去里面，就这样，我们就一直看着那个时间，多高的那个水流的时间有多久，终于给我在一年的时间做出很令。 同事们满意的那个半熟蛋的那个程度了。那时候每一个工人打出来的蛋呢、啊，都说很好哦。那时候我心里感到终于做出来了。我记得在同一个星期里面呢、啊，从城市来了两个直销员，他说：“哎，你这个东西很好哦，卖给我。”他拿了一张支票给我，我一看那支票，哎，七千块哦。我后来才。 知道那位刘先生，他把我的这个呃铁罐带上吉隆坡去，他做成拉丁的产品就卖出来，他也在那个时候赚到钱了。啊、那时候我就决定辞掉了下尼级的工作，带了几千块的储蓄就到了吉隆坡来。挫折呢对我是很大的帮助了，因为没有这个挫折。 没有遇到这些失败，我也不会有今天这个小小的成就。